如何運用 ChatGPT 進行醫療診斷輔助？當我們或家人有症狀時，怎樣用 ChatGPT 幫助我們整理資料、辨識危險信號、準備求診問題，然後更清楚地與 GP、牙醫、藥劑師、NHS 111或急症室溝通？大家可以把 ChatGPT 想像成一位資料整理助手。它可以幫我們把零散的症狀變成時間線，把英文醫療用語翻譯成中文或廣東話，提醒我們有哪些資料未提供，幫我們預備見醫生時要問的問題。不過，最後的診斷、治療、處方是否需要急救，必須由合資格醫護人員決定。所以今天整個課程有一句中心句：AI 只作輔助，不作確診，醫護核實是最後關卡。學習目標：第一，懂得整理病史。很多時候，病人見醫生時會緊張，講到一半又漏了重點。ChatGPT 可以幫我們先把症狀、時間、嚴重程度、已服用藥物、過敏、長期病等資料整理成一段清楚摘要。第二，懂得辨識紅旗症狀。所謂紅旗症狀，就是可能代表急症或嚴重疾病的警號。當有紅旗時，我們不應該繼續與 AI 慢慢討論，而是要先求醫。第三，懂得設計安全 prompt。prompt 就是我們問 AI 的指令。醫療情景的 prompt 一定要有界線，例如要求 AI 不要確診、不要處方，只可以幫忙整理、提醒、列出需要求醫的情況。第四，懂得保護私隱。醫療資料是敏感資料，我們不應該隨便輸入姓名、地址、NHS number、完整病歷、可識別相片，特別是兒童資料。換句話說，今天不是學一個神奇診斷工具，而是學一套安全、負責任、可以幫助求診溝通的方法。這一章是整個課程最重要的一章。ChatGPT 在醫療情景中合適的定位是4個字：整理、提醒、翻譯、準備。第一，整理。假設孩子發燒、喉嚨痛、精神差，家長可能同時記得很多細節。AI 可以幫你整理成何時開始、最高體溫、飲水量、尿量、服用了什麼藥、症狀有沒有惡化。第二，提醒。AI 可以提醒你哪些資料對醫生有幫助，例如有沒有皮疹、有沒有呼吸困難、有沒有脫水、有沒有接觸感染者。第三，翻譯。對於在英國生活的華人家庭，很多時候需要把英文醫療信件、牙科說明、藥物指示轉成中文或廣東話。AI 可以幫助理解，但重要醫療決定仍要向醫護確認。第四，準備。AI 可以幫你預備求診問題，例如我需要何時覆診，有哪些情況要去 A&E 急症室，這種藥有什麼常見副作用，我應否暫停某些活動？但 ChatGPT 不應該做什麼呢？它不應自行確診，不應叫你自行改藥，不應叫你延遲求醫，更不應取代 GP、牙醫、藥劑師、NHS 111或急症室。我們可以用一條判斷原則，凡涉及診斷、治療、用藥、手術、急救或是否需要即時求醫的決定，都必須由合資格醫護人員核實。為了讓家庭、教會關懷團隊、社區義工容易記住，我們用3不3要作安全口訣。先講3不。第一，不自行確診。AI 可以列出可能方向，但不能說我確定你患了什麼病。就算 AI 語氣很肯定，我們都要記住，它只是文字模型，不是親身檢查你的醫生。第二，不自行改藥。不要因為 AI 說某藥可能有副作用，就自行停藥，也不要因為 AI 提到某種藥，就自行購買或加量。藥物調整要問醫生、牙醫或藥劑師。第三，不延誤求醫。如果有紅旗症狀，或者情況快速惡化，不要花時間問 AI， 先求醫，之後才整理資料。再講3要。第一，要提供完整資料，不是提供個人身份資料，而是提供醫療相關資料，例如年齡、症狀、時間、體溫、痛楚分數、病史、藥物、過敏。第二，
要求 AI 說明不確定性。好的醫療輔助回答應該會說明哪些地方不清楚，哪些資料不足，哪些可能性需要醫生排除。第三，要交醫護核實。AI 輸出可以帶去見醫生，但不能當成最後答案。安全 prompt 結構 SAFER 這個字剛好像英文 safer， 意思是更安全。S 是 situation 情況，你要先講清楚基本情況，例如8歲女童昨晚開始發燒和喉嚨痛，最高體温39度，這樣 AI 才知道背景。A 是 assessment data 評估資料，包括體温、痛楚分數、精神狀態、飲水、尿量、已服用藥物、有沒有長期病、有沒有過敏。資料越清楚， AI 越容易幫你整理出有用摘要。F 是 focus 焦點，你要告訴 AI 你想要什麼，不是說我患了什麼病，而是說請幫我整理給 GP 的摘要，請列出我見醫生前要補充的資料，請解釋這份報告的術語。E 是 emergency check 急症檢查，每次醫療提問都應先問，請先列出哪些情況需要999、ANE 或 NHS 111，這一步可以幫我們避免忽略危險警號。R 是 role boundary 角色界線，最後要清楚寫，請不要確診，不要處方，不要取代醫生，只作教育與求診準備。一個好的結尾句可以這樣說，請清楚說明你的不確定性，並列出哪些情況需要 GP、NHS 111、ANE 或999。現在我們把剛才的原則變成6步流程。第一步，先做安全篩查，也就是先問有沒有紅旗，例如胸痛、呼吸困難、中風徵象、嚴重過敏、意識混亂、抽搐、嚴重外傷、兒童精神極差。如果有，不要繼續問 AI， 要先求醫。第二步，用時間線整理症狀，例如星期一晚上開始喉嚨痛，星期二早上發燒，中午吃了 paracetamol， 下午精神較差，晚上飲水少。時間線對醫生很有幫助。第三步，補充背景資料，例如年齡、長期病、藥物、過敏、近期接觸、疫苗、旅行、工作性質、受傷經過。第四步，列出可能方向與不確定性。這一步不是要 AI 下診斷，而是要求它列出常見方向、危險方向，以及需要醫生排除的情況。第五步，產生求診摘要與問題清單。這是 AI 最有用的部分，將資料變成一段可以讀給 GP、NHS 111或牙醫聽的摘要。第六步，交給專業人員核實。求診後，真正的判斷仍然由醫護根據問診、檢查、化驗、影像或臨床經驗決定。大家要記住 ，AI 在流程中間幫助整理，不能站在流程最後作裁判。紅旗症狀，我們的原則是先求醫，再整理資料，不要倒轉。例如胸痛、呼吸困難、嚴重過敏，可能需要即時急救。嚴重過敏可能包括面部或喉嚨腫脹、呼吸困難、全身風疹、暈眩。這些情況不應該慢慢問 AI。第二類是疑似中風，常見提醒是 face 面歪、arm 手弱、speech 說話困難、time 立即求助。若懷疑中風，應立即聯絡急救服務。第三類是神經系統危險警號，例如意識混亂、抽搐、突然嚴重頭痛、頸部僵硬、突然視力或說話異常。第四類是兒童危險情況，例如精神極差、叫不醒、呼吸很吃力、嚴重脫水、尿量很少、高燒不退或出現不退色紫斑皮疹。第五類是劇烈腹痛、嚴重外傷、持續大量出血或疑似敗血症的情況。在英國場景，999和 ANE 用於即時危險，NHS 111可作非即時但需要快速分流，GP 和藥劑師適合較穩定情況。不過，實際選擇要按當時嚴重程度決定。所以，當你問 ChatGPT 時，第一句應該不是我患了什麼病，而是以下情況有沒有紅旗？哪些情況要立即求醫？私隱與資料最小化。醫療資料屬於高度敏感資料。當我們使用 ChatGPT 或任何 AI 工具時，要先問我是否真的需要輸入這些資料。
有沒有方法去識別化？不要輸入姓名、完整生日、地址、NHS number、電話、學校、精確位置、完整醫療記錄，或可以識別病人的相片。對兒童資料尤其要小心。例如，你可以這樣寫：8歲女童，英國，無長期病，昨晚開始發燒與喉嚨痛。這已經足夠讓 AI 幫你整理問題。你不需要輸入孩子姓名、學校、地址、NHS number 或上載完整 NHS 信件。如果要處理醫療信件，可以先遮蓋姓名、地址、出生日期、NHS number、醫院號碼、QR code、條碼、醫生簽名和其他可識別資料。對教會、社區中心或機構來說，更加要小心。除非有清楚授權、合法基礎和資料保護流程，否則不應把他人的醫療資料輸入 AI 系統。一個簡單原則，只輸入完成任務所必須的最少資料，這就是資料最小化。Prompt 範本：我想用 ChatGPT 作醫療診斷輔助，不是要求你替我確診。資料包括年齡、性別、主要症狀、開始時間與變化、體溫或痛楚分數、病史、藥物與過敏，以做處理。請你做6件事。第一，整理成級 GP 或 NHS 111的摘要。第二，列出常見可能方向。第三，列出必須排除的危險情況。第四，列出應問醫生的問題。第五，說明不確定性。第六，不要提供處方或最終診斷。這個 prompt 有幾個好處。第一，他一開始就把 AI 放在輔助位置，不讓 AI 扮演醫生。第二，他要求 AI 整理資料，而不是下判斷。第三，他要求列出危險情況，幫助我們知道何時需要求醫。第四，他要求 AI 說明不確定性。醫療上很多情況不能單靠文字判斷，需要體格檢查、生命表徵、化驗或影像。第五，他把最後輸出變成可以給醫護核實的摘要。最後還可以加一句追問：請列出我未提供但對判斷重要的資料，並說明為何重要，這樣 AI 會幫你保留。例如問有沒有過敏，有沒有懷孕，有沒有糖尿病，有沒有服用薄血藥，有沒有免疫力低下。使用守則：家庭可以用 AI 做求診前整理、問題清單、症狀追蹤，例如幫孩子整理發燒記錄，幫長者整理藥物問題，幫自己預備牙醫或 GP 的摘要。但家庭成員不應自行確診、改藥或延誤求醫。教會關懷或社區義工：教會可以做陪伴、翻譯、整理問題、鼓勵求醫、協助理解醫療信件。但教會同工不是醫生，不應給醫療診斷或治療建議。若遇到 safeguarding、虐待風險、自殺意念、精神危機、兒童危險情況或急症，就要按機構流程轉介和求助。在所有情景中，都建議保留4個記錄重點。第一， AI 輸入了什麼資料？第二， AI 輸出了什麼建議？第三，誰負責核實？第四，最後由誰作出決定？總結：第一， AI 可幫你整理資料，但不能替你確診，這一句是最重要的底線。第二，先問紅旗症狀，再問可能原因。醫療安全永遠比知識好奇心更重要。第三，要求 AI 說明不確定性，不接受單一答案。越是複雜的醫療情況，越需要醫護評估。第四，輸入資料前先去識別化，保護病人私隱，特別是兒童、長者、精神健康、懷孕、傳染病、家庭暴力等敏感情況，更要小心。第五，所有醫療決定由合資格醫護人員核實。AI 的答案可以幫你準備求診，但不能成為最後判斷。所以 ChatGPT 最好的角色不是網上醫生，而是求診溝通助手。用得好，它可以幫我們講得更清楚，問得更準確，記得更完整。用得不好，就可能誤導、延誤求醫或洩漏私隱。願大家使用 AI 時，保持清醒、負責任，也更懂得照顧自己和家人的健康。